现在各位所在的地方是南温泉，南滨分类，取下手牌，热水。节目组人性化。在古代，人们常常将温泉水视为一种神奇的药物。啊！你是要试试吗？ 你来呀，你来呀！好奇怪。《黄帝内经》里更是将温泉视为一种自然疗法，强调其与人体经络气血的密切联系。哎呦，这么舒服呢！到了现代，科学研究表明，泡温泉在改善血液循环、促进新陈代谢、缓解疲劳等方面具有显著的效果。今天大家就尽情的享受温泉吧。 泡吧，麻烦一人给发个纸巾，我帮你。没有任务吗？接下来我们要挑战的任务是，让你以小白桶，每个组别只用弹力绳，将一个大的和三个小的桶从起点运送至终点。啊，撑开，然后给它夹紧。哎呦，就是要把四个桶叠加起来。 叠起来，那怎么可能啊？不太可能完成嘛。在这项任务中，每组完成任务用时少于3分30秒的话，就可以减少40个火罐，否则就视为失败。谁在下面扶那个桶呢？没有人。有人。海哥。见笑了。海哥因为腰不舒服，所以你负责归位道具以及指挥。 我觉得他们四个体重差不多，他们四个一组。对，我们四个，你有160，160，那咱俩一样。我130，不可能，真的130，不可能，那你得多囊啊！不要是如此的欺骗自己，我怎么变成这个体重组的了？不至于吧？ 来吧，第一组第一次挑战，来来来。 用力！不行，你吃一下，那边。那边，那边，那边。玩不会断吧？下下下。好，走，爬起来。等会儿，等会儿，等会儿。先放到平面上，先放到平面。哎哎哎哎哎！先放好位置。往那边点，往那边。你先放。 你先放，放了下去。先放，我下不去啊！松松，这边松一点，这边松。3、2、1，走！那太高了，太高了，再深，再深，往上，往上。 夹着这凯哥脑袋，这一着急把他脑袋给夹了，你知道吗？夹我一个人来，呜！我怕他们弹着我。哎，小心一下，别，走走走，走走走。稳住，稳住，稳住，放放放，对，撑，不是，稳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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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 还是得低一点，低一点。范成，你太低了。白露，你得拉，对，往下。飞扬，你往后点。不行，重新加。这个要十个。那边要起来，那边要起来。你不能这么低。 不是很合适，但我好像看到了在遛狗的场合。这是个看谁脖子硬的游戏。
慢，等会儿，冷静，往后退，跟人往后退，你俩都整体往后退的，穿，好，露露你得拉，就你拉，你拉，哎，拉，快拉开，好，拉开往上，往拉开往上走。下，稳的就好。抬高，等一下。救援线往你这边。换成了。慢，好，就差一点儿。雨欣，哎，慢点。好，低一点，再低，稳住。刚才用时2分40秒，恭喜！接下来轮到我们第二组成员出战，咱挑战一下，不挑战？我觉得挑战不了。别挑战了。咋了？你想挑战一把？我不是我想挑战，我是觉得他们青年组完事了，咱们少年组上的时候，少年组对，必须要打压他们一下子。当然，要不给他们做一示范吗？难道不是？咱这对角啊，得一样的劲儿。对。你是不是玄乎点儿，山哥？我告诉你，山哥身上全是框。那不行，那咱俩对不了了。那你跟晨哥，你俩那啥？行，他俩力量行，你俩对角，我俩对角，这样匀称。可以吗？可以。那我们来吧，走吧。凯哥，你稍后注意复位道具和摆放啊。好。刚刚表现不错。谢谢啊。来，咱先试一下，来。别，不用那么大，不用那么大，这劲儿太大了都。走，你瞅着点啊。走，试一下。我跟你说，这把蛇就蛇你身上了。不可能，不能吧？来吧。OK， 好，来吧。下，走。哎呀妈呀！走来，往这边，往这边，往前，好，别动，等会儿，再往最前点，往前点，慢点，等会儿，稳的，先放，等会儿，好，往上，哎，你这边一哥，你这边往上，走，哇塞，走。什么动静？走螃蟹！果然爬着比走着快呀！哎，慢点，太多了，脚都回来点。好，走，走，哎，再来。还是你多，小龙。太多了，李晨太多了。老沙，用力。哎，好，走你，夹住，走你，哎，好嘞，哎，别着急，慢，上，抬高，等会儿，陈哥，陈哥往这边点，陈哥你过来点，你还得过来点，你人得过来点，小山啊，你俩得再往后，我俩没法再往后了，我俩都快干啥去了，你俩前面那个蛋太多了，别吵了。
吵了，成哥快点。蒋龙，蒋龙来点，蒋龙来点，山哥再来点，好，走你，哎，好，哎，对，先让他自己落上面，哎，对，完了，完了，山哥，他再让你往后，你就跳下去，哎呦我去，走。慢，陈哥，你人得过来点，你得过来点，陈哥。慢，你往那边走。不，你得过来，你得过来。我来，我慢慢来，别着急，你们往后退。你人得过来，你人得过来点。站起来，得站起来了，得站起来了，得站起来了。你去哪儿？你下来干嘛？把山峰撞下来了。这太有劲了，哎，回来！敲山！好，下再收！好，别用力！要掉了，别用力！我去！哎，等会儿，陈哥，你别过来，我们这边能行。等会儿啊，往下往下往下，让他先稳一稳。你俩往后拽，先放好。哎，要掉。好，好危险。像咱们俩在牵着他们俩一样。小龙拉了，好，咱俩顺着让他俩找位置，咱俩先趴着来。哥，你陈哥，你过来，过来，咱俩得起来，山哥，你得站起来，你必须得站起来了。稳住，你俩控制一下位置，小龙你往前带一带，先别松，别往你们俩那个方向走。怎么你们那儿搁浅了？老师，闪！调整好位置，快站起来！对吧？你别，咱上来就那么着急，那不行。最好箍在上面。龙子，你刚才你不能太往前啊！你刚太往前，每次都是往你那边偏。哥，你这边也稍微给点劲儿，你也别给人划水。哪次不给劲儿啊？这起内讧是吧？第二次挑战，请准备。要有斗志。少年强则国强，放过我们的风筝，死得漂亮点，好不好？破个记录，这给不给劲儿？就说这给不给劲儿？我
OK。深度好睡眠，为奔跑加速，喜临门床垫提醒您下节更精彩。本节目由安慕希独家冠名，一口安慕希，超多超活益生菌。本节目由大家都爱吃的米多奇烤箱馍片赞助播出。奔跑不怕痒，擦一下。本节目由999皮炎平赞助播出。乌苏啤酒就是硬核。本节目由乌苏啤酒赞助播出。上 Z 世界奔跑吧部落，参加神秘派对，赢成员上身款服装等神秘大礼。陈晓、陈意涵主演的《火柴小姐》和《美味先生》，Z 世界火热独播中，开启美食的穿梭之旅。好，到赛点了，李晨状态不太好啊。他拿了什么？是安慕希益生菌酸奶。每包添加了10亿 LGG 活性益生菌。李晨好像恢复了活力，战斗力爆表。太强了，绝杀，冲向巴黎，冲向太空。好喝更有意，一起安慕希。这给不给劲，这给不给劲，就说这给不给劲。 OK OK 回，慢点，慢点，慢，别着急，别着急，慢，对，稳稳当当的，慢点，慢点，慢，别着急，别着急，慢，稳稳当当的，对，对，稳稳当当的，玩儿能行，对吧？好，好，往往这边点，往这边点，往你那边点，往你那边点。好，稳稳当当，稳稳当当。好齐呀！这个老沙用劲儿下走，别着急，别着急，别着急，好，可以，可以，可以，稳一点，稳一点，稳一点，找好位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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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往这个走，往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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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，别动，别动，先别动，全哥你过来，你说有点远，不远，全哥也不远，你往后走，好好好，远，等等，我拉了啊，一起使劲。这第三个就得站起来了，不用不用不用，你到那儿，到那边再站。我知道。来来，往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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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着急。好好好，收收收，好好收收收收。站起来啊！到那儿，到那儿。慢一点啊，慢一点，慢一点，慢点，慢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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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俩往那边。哎，小哥，小哥，小哥。你俩往那边，哎，走吧走吧走。那二位，稳住稳住，龙哥你往右，哎呦喂，得往右点，你往前趴，对对对，晨哥往这边走点，你俩往右点，对，然后，完了咱们还是趴下，哎，别别放走了，放走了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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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中间了，拉了。哎，又过去了。哎呀妈呀！哎呀妈呀！啊！哎呀妈呀！半个桶在外面呢。我们这叫比萨斜塔。老沙使劲。好，收，走。别使劲，别使劲。慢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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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还是对。车哥过来，来，慢慢慢点，慢慢点。哎，绳绳绳，不是，你得往前点，你往那边走一点。好好好，不是不是，车哥再往前点。我往了，我往前了。往回往，你俩往后。那你先低一点，先低一点。你俩往后，你俩。好的，站起来。你俩往后，你俩往后站起来，往后站起来。站起来，站起来，站起来，站起来。
哦，站起来！啊！像一个炸弹要爆炸了一样。偏了偏了，李晨这多了多了。好，好，好，可以放了，可以放了，可以放了。啊！晨哥对，晨哥对，行不行？行。才叫乘风破浪的哥哥，厉害厉害！啊啊！计时5分40秒，挑战失败。你们至少有了一个成绩，恭喜！听着没有，多恶心！你们至少有一个成绩，不像第一回连成绩都没有。接下来我们就要开始最终的拔火罐了。哦耶！请各位去洗漱一下，我们即将前往健康养生行程的最后一项。